1-0. Chen Jin 也是今年汤杯的冠军成员，他是中国大师赛的男单冠军得主，而在今年的世锦赛呢，是进入了八强，在四分之一决赛当中输给了韩国名将全一。 在刚刚结束的中国公开赛上面呢，在半决赛他也是经过三局的苦战之后，输给了中国公开赛男单冠军陈红。最后陈红呢是夺得了中国公开赛的冠军，在决赛当中对阵鲍春来，两人的比赛也是打得非常的激烈。 快速放网，连续得了几分。总的来说，速度并不是很快，特别开局，很少看见这种抢网，然后举拍突击的这种局面。这也是男单开局惯用的这种打法，互相之间都进行试探。杨嘉宾作为马来西亚一名男单，也是一名非常优秀的男单选手。 身材条件也比较好，男现在目前来说男单，包括陈金，包括这个另外一名马来西亚的优秀的男单选手李崇伟，都是这种比较细长的，然后呢有一定的高度的这种体型，绝对力量不是特别大，但是呢爆发力和这个弹跳力都特别好，那么马来西亚的运动员。 杨嘉宾呢也是符合这种男单的这种标准的身材条件，可以说呢，杨嘉宾会是我们最近几年中国男单的主要的对手之一。 这个球抓住一个机会突击，杨嘉宾还落后两分，这是双方第一局的比赛。 正手的起跳点杀，把球扣在陈金的场内。陈金明显这个球回球不够厚。参加这次世界杯的著名的男单选手还有印尼的陶菲克，昨天呢我们是和陶菲克一个航班，来到了益阳。陶菲克呢就是在 广州进行的中国公开赛上是输给了小将陈金。
当时啊，那场比赛陈金可以说是淋漓尽致地发挥了自己的战术，而且在场上的斗志昂扬。陶菲克作为这次世界杯的一个大亮点，特别受到了主办方玉阳市的比较特殊的接待。昨天我们一下飞机，用一对其他人，还有我们这个中国羽毛球协会的人员，都是用一个大轿车接走。那个陶菲克呢，特别为他准备了一个小卧车，从长沙拉到玉阳来。像其他的一些亚洲的名将，他们为了备战奥运会，备战亚运会呢，都没有能够参加中国公开赛，也没有来参加世界杯。你像李玄一啊，他们都是为了备战亚运会。而丹麦名将盖德呢，是为了参加国内的联赛。然后马来西亚的李崇伟也是在备战亚运会。陈金现在是9-6领先。陈金还是打得比较耐心，就是有意识地控制自己的节奏，因为不需要亮剑的时候，这个剑还不轻易亮出来。因为陈金的打法上来讲，应该是比较凶狠、比较快速的，但是他觉得，我今天觉得他还是信心很足，就是说他可以用控制节奏的办法来打这个方面。那么如果过了一会儿，如果比分接近，需要加速，那么我们会看到陈金来变换速度。如果他用这种节奏能够取得这种比分上的优势，相信他还会保持这种节奏。那第一局的比赛，陈金是以11-6暂时领先。需要加速，那么我们会看到陈金来变换速度。如果他用这种节奏能够取得这种比分上的优势，相信他还会保持这种节奏。那第一局的比赛，陈金是以11-6暂时领先。应该说马来西亚的男单一直也是相当不错的，像名将李宗伟还有哈菲兹，他们始终是中国队非常强硬的对手。但是今年的世锦赛啊，中国队的成绩是相当的好，可以说是创造了历史。包揽了前三名，林丹是冠军，鲍春来是亚军，老将陈红是夺得了季军，这在羽毛球的历史上呢，也是从来没有过的。这个是我们应该为中国男单感到高兴的，就是我们现在不单有林丹一人，我们后面还有鲍春来，还有其他的一些优秀的男单选手，就组成一个比较有优势的一种集团啊。但是呢，我们也应该看到，虽然我们在这一次世界锦标赛当中包揽了前三名但是男单呢一直是世界上羽毛球世界羽毛球竞争最激烈的一个单项，所以呢在一个赛事上取得一定好成绩，不代表说在其他的大赛当中我们还能够取得同样的成绩，除非我们继续努力，
对，把这个继续提高我们的水平，把这个优势呢继续保持下去。场上比分7-14，马来西亚选手落后。中国队的男单教练李志峰。机会杀到对方的中路，杨嘉宾接杀球出现失误，我们曾经又得了一分，17-8。您现在看到的是在湖南益阳进行的2006年世界杯羽毛球赛，现在进行的是男子单打的小组赛，由中国小将陈金迎战马来西亚的杨嘉宾。第一局呢，陈金是以17-8暂时领先。连续进攻，反派的假动作推直线，抓住一个进攻的机会，又得了一分。今天继续用反拍发转，好，小球。选手安史密斯，老将陈红是和陶菲克分在了一组，另外呢在陈红和陶菲克的这一组呢还有一位荷兰的埃利克彭，这位荷兰选手呢也参加了中国公开赛。在另外的一个小组，鲍春来和中国香港的吴蔚和还有自己的队友陈宇分在了一组，林丹是漂亮的
西用反拍发低球，阻止球路。曾经找一个机会想反在反击的时候加速，但是梁家斌也是很顽强的把球顶过去。现在梁家斌拿到一分，梁家斌从第二局开始这几分看得明显速度想加速。那我们看看曾经会不会有应对的策略。球之后已经有所准备，对方会推这个点，所以呢事先已经做好了准备。防守很坚强，摔倒把球救起来，我去边线直接。陈金在场上显得非常的顽强，而且呢即使领先了很多也绝不松懈，每球必争，在摔倒了之后马上回身去救球。可惜这个球呢是打出了界外。2006年的世界羽毛球赛世界杯羽毛球赛呢是在湖南岳阳举行的，益阳呢也是世界冠军的摇篮。你看这个益阳市的安化县呢出了很多位世界冠军，像我们大家都非常熟悉的唐九红、龚志超、龚瑞娜还有黄穗，他们都是益阳安化人。在已经结束的混合双打小组赛的第一场比赛当中，小将谢中博和张亚文是战胜了自己的队友何汉斌和于洋。
蓝嘉宾在底线这个球出现了判断上的失误，陈金9-4领先。马来西亚选手杨嘉宾的目前的世界排名是在第9位，而他的对手陈金是世界排名第3。顶的假动作突然间收力掉球，这球确实是这个动作做的确实是非常的逼真。在欣赏羽毛球比赛的时候，这个运动员的动作的一致性，也就是假动作呢，通常是非常的让人觉得奥妙无穷。陈金现在是10-6领先。嘉宾已经通过他击球来决定进攻。手杀直线，速度相当快，虽然不是全力以赴大力量那种杀球，但是呢这个爆发力很好，所以男单这个技术是非常的，可以说是一项非常先进的技术。我们也可以看到这种杀球它不是用100%力量，而是有控制的，用大概70%-80%这种力量，但是呢它手臂的摆动非常小，使球速落地的速度非常快，这种方法的杀球呢，对对方的，特别是在突击的过程当中，作用是非常大的。刚才在屏幕上我们看到的是双方运动员，11分以前的这个得分历程。陈金呢，通常是2分2分的连续得。而对手在这局比赛当中啊，确实是落后的比较，对，落后了3分。陈金连续的掉到杨嘉宾的反手区，那么明显杨嘉宾在这个区域，陈金认为他是一个弱点，所以一有机会就把球路组织到他那个点上。第二局杨嘉宾是10-12落后。连续进攻，
到球，可能会对角。双方出现了多拍回合。通过这几个回合呢，我们看得出来两位运动员的技术啊都是很全面的。通过几个多拍回合之后呢，现在双方的体力必定是有所下降，所以现在对双方的体力都是一个考验。参加2006年羽毛球世界杯的男单运动员呢，一共有12名，他们是分成了4个小组，小组的第一呢直接进入4强，然后这4名运动员呢进行淘汰赛，决出冠亚军。林丹和马来西亚的关明宏还有新西兰的选手分在了 A 组， B 组是鲍春来、中国香港的吴蔚还有中国选手陈玉、老将陈红还有印尼名将陶菲克以及荷兰的一位选手是分在了 C 组。我们看到的陈金和杨嘉宾他们是和一位英国的运动员安史密斯分在了 D 组。今天是世界杯的第一天，进行的是所有项目的小组赛的第一场比赛。曾经这个头顶的进攻过于勉强，因为并不是在最佳的位置上，技术有点过低，造成自己的失误。杨嘉宾还是通过发飞球来组织球路。都快打，多点进攻。曾经目前为止来说还是比较有节奏的快慢结合在打杨嘉宾。16-11，这是双方第二局的比赛。第一局呢，陈金赢得很轻松，是以21-8取胜。杨嘉宾抓住一个机会上网扑杀，就打在界内。比赛打到现在，我觉得本次比赛用的球可能球速比较慢，所以大家可能看不到那种一拍就杀死的这种场面，好像不太多。这跟球的快慢也是有一定的关系，因为这里益阳是气候要比广州要凉一些，所以在一定的程度上。同样重量的球，但是呢球速会比在广州的时候要慢。我看到现在球已经打得变形了，但是呢这个回合没有结束，所以双方还在继续，相信这个回合之后这个球要换掉。果然小将陈金是提出了换球。在比赛的过程当中呢，如果一方提出换球，对方答应的话呢，就直接换了；如果对方不答应，要经过主裁的判决。
才能够看这个球是否有损毁，是否需要换。比赛来到了第二局的下半段，你看确实两位运动员啊，体力的消耗确实是显得很明显了。13-16，林嘉宾发球。杨嘉宾又拿到了一分。在回放网的时候，陈金出现了失误。刚才这个球的难度确实也非常的大。踢球，那就是进攻。这男单这种非常普遍的战术，就是一开始就会发动踢球，并呢让对方先进攻。陈金17-15领先。球快打，然后一个出击，在这种对打的过程当中，如果曾经突然间提速，那么对杨嘉宾的威胁是相当大的。由于曾经一直是保持着比分的优势，所以他的节奏呢，快快慢慢控制的比较好。在男单的比赛之后，将要进行双打的小组赛，由世界排名第一的蔡赟傅海峰迎战马来西亚的严德才和扎卡利。的正手放直线，因为带有假动作，所以都做得非常成功。陈金拿到了赛点，陈金利用发球得到了最后一分，这样呢以2-0战胜了马来西亚的杨嘉宾。接下来将要进行男双的比赛，由傅海峰、蔡赟对阵马来西亚的严德才和扎卡利。1, 2, 3.